巧了巧了，天寒欲故友，夫复何求？来来来，一起赏雪吟诗。齐猴兄弟，来，先坐下。那怪黑毛赤尻，面相尖顽，可不好捉啊。你虽有些粗浅修为，但这极北之地，天寒地冻，胡乱清造，性命难保。今日既有缘再见，我便教给你一招防身御寒的小神通。我非一般人，此非一般火，以后无论伤了、累了、冷了，就用棒子在地上画个圈，凭他什么虎豹狼虫、妖魔鬼怪，俱莫敢进。
元帅还是不肯归顺吗？再忍一时三刻，怕是就要化为脓血了。好妹妹，里面凉快得很呐，就等你进来与我一起双修了。元帅说笑了，你若放下执念，我自然会选师父放了你，到时便可同修大道。哎，我可笑说不行，看来那老贼得了师兄的玩意儿，果然功力大呀，连你这冬天小官都被训得服服帖帖。不过听这动静，天命人已赢了打下的金疙瘩。好妹妹，估着这金疙瘩要等不到你师父来开喽。这金挠是祖师爷的法宝，小小天命人如何破得了？怎知这下面是他？什么舍不得归不归的？刚刚闻到一股骚味，这味道好生亲切，忍不住敲锣迎接。师父惜你父亲，饶你一命，让你在浮屠塔底清修，既不识相，小西天的极乐之境，怕是与你无缘了。哪里在造？
我没说错，猴子最是冥顽，倒也无妨。这金脑，你休想打开！别硬了，让开让开。我呸，人不人鬼不鬼的婆娘，不想想当年在天上我岂是拿正眼看过的。要是这副模样，毛脸毛眼，尖嘴缩腮，全长着命大。又是个哑巴，算了算了，正事要紧。这只老龟，我倒有几分交情。